这是我常常被病人或家属问的问题，感冒治愈后为何仍持续咳嗽？你们是不是自己一直问医生呢？我们感冒是一种最常见的呼吸道感染，通常会引起发烧、喉咙痛、流鼻涕和咳嗽等症状。虽然感冒症状在一段时间后可以自然消退，但许多患者在感冒治愈后仍然会出现持续咳嗽的现象。我们在医疗领域认为会感冒治愈后仍持续咳嗽，常见的是以下4大原因。1. 残留的病原体。发表在临床传染病期刊的研究指出，病毒在感染结束后可能仍然在呼吸道内存留，这些残留的病原体可能持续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引发持续性咳嗽。病毒残留病原体所引起的持续性咳嗽有以下几个方面的原因。A. 呼吸道黏膜受损。病毒在感染过程中会破坏呼吸道黏膜，使其暴露于空气中。当感冒症状消退后，受损的黏膜可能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完全修复，在此过程中，残留的病原体可能会继续刺激受损黏膜，导致持续性咳嗽。B. 发炎反应。病毒感染会引发呼吸道的炎症反应。研究发现，即使呼吸道症状消退后，发炎反应仍可能持续一段时间。这种发炎反应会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引发持续性咳嗽。C. 免疫系统反应。病毒感染后，免疫系统会产生对抗病毒的反应。然而，在部分情况下，免疫系统可能对残留的病原体过度反应，进一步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导致持续性咳嗽。2. 上呼吸道敏感性。据呼吸医学期刊发表的一项研究，感冒后上呼吸道可能仍存在发炎，使其变得更为敏感。这种敏感性会导致患者对各种刺激如灰尘、烟雾等反应过度，进而引发持续性咳嗽。3. 支气管炎。感冒治愈后，患者可能仍然存在支气管炎的隐患。根据胸腔医学期刊的研究，支气管炎会引发咳嗽、痰量增多等症状，并且治疗过程可能持续较长时间。4. 免疫过度反应的呼吸道。过敏和哮喘学报期刊的一篇文章提到，感冒过后，部分患者的呼吸道可能出现免疫过度反应，这种现象使得呼吸道对各种刺激更加敏感，容易出现持续性咳嗽。免疫过度反应可能与遗传、环境因素、感染、过敏等因素有关。那么，如何能够缓解感冒治愈后持续咳嗽呢？我归纳总结起来也是有以下4种方法。1. 保持室内空气湿度适中。根据室内空气期刊的一项研究，保持室内空气湿度适中，有助于缓解上呼吸道敏感性，减少咳嗽。使用加湿器可以保持室内湿度在 40%到60% 之间，这有助于缓解呼吸道黏膜的刺激，进而减少咳嗽的发生。2. 避免吸入刺激性物质。据《过敏与临床免疫学杂志》期刊发表的一项研究，避免吸入刺激性物质如烟雾、灰尘、香水等，可降低呼吸道对外界刺激的敏感性，减少咳嗽次数。所以你们千万不要在感冒治愈后持续咳嗽的人前面炒香喷喷的食物，还有更不可以在这些人的面前抽烟哦。如果你的家里有小孩或老人因感冒治愈后持续咳嗽，你们更要注意这样的生活上的小细节。3. 使用非处方止咳药物。在 Cochrane 系统大数据期刊的一篇综述中，使非处方止咳药物如愈疮甘油醚、枇杷膏等，对于缓解症状性咳嗽具有一定的疗效。A. 愈疮甘油醚。愈疮甘油醚是一种常见的非处方止咳药物，其主要成分为甘油醚，它可以通过抑制咳嗽中枢神经，减少咳嗽反射。此外，愈疮甘油醚具有润滑和保护呼吸道黏膜的作用，有助于缓解刺激性咳嗽。B. 枇杷膏。枇杷膏是一种中成药，主要成分包括枇杷叶、川贝母、桔梗等中药材。枇杷膏具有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它可以帮助减轻咳嗽症状，增加黏膜润滑，降低呼吸道对刺激的敏感性。虽然非处方止咳药物对于缓解症状性咳嗽有一定的效果，但患者在使用时应注意以下事项。A. 遵守药物说明。使用非处方止咳药物时，患者应遵循药物说明书的建议，以避免过量或不适当的使用。
D. 与其他药物的相互作用，在使用止咳药物时，患者应注意与其他药物的相互作用，以防止不良反应。C. 持续性或严重咳嗽，对于持续性或严重咳嗽，患者应及时就诊，以确定病因并接受适当的治疗。总之，非处方止咳药物如痈疮干用米、枇杷膏等对于缓解症状性咳嗽具有一定的效果。然而，患者在使用时应遵守药物说明，并注意与其他药物的相互作用。对于持续性或严重咳嗽，患者应及时就诊，以确定病因并接受适当的治疗。4. 支气管扩张剂的治疗。根据过敏、哮喘和免疫学年鉴期刊的一项研究，支气管扩张剂如舒喘灵是可有效缓解因支气管炎引起的持续咳嗽。支气管扩张剂舒喘灵是一种常见的短效β2受体激动剂，通常用于治疗支气管炎、哮喘等呼吸道疾病。它的主要作用是通过刺激气管平滑肌上的β2受体，使平滑肌放松，扩张气道，这有助于减轻因支气管炎引起的气道狭窄、痰塞等症状，进而缓解持续咳嗽。但在使用支气管扩张剂时，患者应注意以下事项。A. 遵循医生指示，使用支气管扩张剂时，患者应遵循医生的建议和处方，并遵守药物说明书。B. 注意副作用。支气管扩张剂可能会引起一些副作用，如心悸、头痛、颤抖等。在出现副作用时，患者应及时告知医生。C. 搭配其他治疗方法。在使用支气管扩张剂时，患者还可以搭配其他治疗方法，如糖皮质激素、抗生素等，以达到更好的治疗效果。C. 要缓解感冒治愈后持续咳嗽的方法包括保持室内空气湿度适中，避免吸入刺激性物质，使用非处方止咳药物和支气管扩张剂治疗。患者在选择相应方法时，应根据自己的具体情况和医生的建议，选择合适的治疗方法。此外，对于持续性咳嗽超过21天，患者应密切关注自己的健康状况，及时就诊，以便确诊和治疗潜在的疾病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在某些情况下，持续性咳嗽可能是更严重疾病的标志，如哮喘、肺部感染、肺癌、肺纤维化等。因此，对于持续咳嗽超过21天的患者，应及时就医，接受适当的诊断和治疗。